大家好，我是冬音，欢迎来到冬音的实况台。上一次好像是上一次因为玩到中途就10分钟就到了，所以可能我就要从这里开始。那我会快速的跳过。还有，由于上个礼拜没拍，是因为段考的元素，悲伤啊！我坏了好多个脑细胞，对，就是考试的元素，对，然后考完了，脑细胞也差不多回复来了，那我就这礼拜就开始继续录咯。好，那上一次好像是玩到先触摸它，好像摸哪一个都是一样的，对不对？那我就对，我好像是要拿给他绘本，对不对？这个是给女孩子读的呢。卖书的姐姐和牧场的小女孩都说很喜欢，你会不会也喜欢呢？是一则叙述2名关系很要好的双胞胎妖精尝遍世界上所有草莓的故事。某一天，他们发现了一位因采草莓用的农地枯萎而感到困扰的婆婆。不管再怎么的努力，还是无法让那块草莓田结出果实。2名妖精也感到很为难。看见婆婆一直很没有精神的样子，妖精们也很伤心。结果，这2只妖精各分东西，把分散在全世界上的妖精同伴们都叫来，说：“请帮帮因为草莓长不出来而感到困扰的老婆婆。”因为这2只平常都待在一起，分开的双胞胎妖精各自在世界两端，一边带着寂寞的心情，一边为了老婆婆而努力。不错诶，为了老婆婆，不错。花费了漫长的时间，巡回世界1周的双胞胎妖精，在老婆婆的草莓田再度相见了。双胞胎不在的期间，被叫来的其他所有的妖精们，到草莓田里注入力量。草莓田终于结出了美丽的果实。老婆婆以及双胞胎妖精都流下开心的泪水。Happy ending， 就是这样的故事，如何？我觉得这故事很棒哦。这故事很好呢。那给其他的呢？牛奶，给他牛奶根本毫无用处。不要那么快嘛。钢笔是很重要的东西，也是啊，钢笔很重要，不可以。那空瓶子呢？刚刚都装了水了。给他空瓶子根本毫无用处。你过分哦！今天我待得比较久，希望没有因此造成你的麻烦。喵，也是呢。你该回去了，叔叔会担心的哦。喵，还能够在这里吗？你真喜欢那个人了吗？喵喵喵，那再见喽。哎呀，这样一天能够见到女主角的时间就结束嘞。好啦，结束了，大家可以吃后食咯。很好，今天也结束了，回家吧。今天工作也结束了，然后他到底的设定是什么呢？不知道设定之后会是成为帮助我的角色。那我就记录在第1个好了。对，好，那安内特回家嘞，安内特不在我身边，安内特回去。对，那依旧还是不能出去，今天就先回家吧。那我就回家了。那我就回家咯。那
其他人物的对话有变吗？红色的话还是一直没变。有想要的书吗？有想要的书哦。我有800块。可是应该买个东西啊。我看看哦。上一次是买这个，那我是觉得这个应该很像他，所以我就买了。可是好像没有反应嘞，是不是要给的？要给个花还是水果呢？给个水果好了。我的钱都没了，那你下次再来哦。可能要等很久。我的钱都没了。好吧，再记录吧，这样有点心痛。好，那商品已经卖光了，等明天再来吧。明天哦，好那。黄色的大哥哥，今天有东西想要给哥哥哦。给我。来，这给你。我有点忘记小女孩的声音，我小女孩对啦。那个，总觉得臭臭的，不会是马粪呢？马粪，我要把它包起来，不会弄脏的，所以放心吧。今天糖果很有精神的大便了，所以今天多做几个护身符。这是护身符吗？把刚倒下来的新鲜大便就这样子带在身上的话，会有好的运气哦。我还是第一次听到，我这之后都一直带在身边呢。建议不要。黄色大哥哥，你也这样做吧。谢谢你，我会珍惜的。你们也太可爱了吧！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。哎呀，这个错看来你收到了呢。总觉得很对不起你，不好意思。臭臭的。好呢，我的节目。太好笑了呢。没怎么变，安妮特，可爱的安妮特，好呢，叔叔我回来喽。叔叔，我回来了，欢迎回来。从牧场的孩子那里收到了奇怪的东西了呢。收到了什么？马粪护身符。这小姑娘真有趣。他说运气会提升，所以让我随时携带着。好为难啊，带着吧，到了隔天臭味会散去的，是吗？那就太好了。没关系吗？喵喵喵。安妮特好像也挺在意臭味的。瞧不起人啊，安妮特。怎么啦？